乌镇的风雨走廊，这边来到整个整水，然后非常的幽静。这边是小镇，这边是西栅区，然后游客络绎不绝，真的是非常棒。早上的清晨之美跟夜晚的人潮人声鼎沸，这完全是不一样。人潮汹涌，越轻松越好。很爱很爱你，如果愿意，不能相信，我太任性。这边是刘若英，是乌镇的代言人，而且她也在这边办过演唱会。电影就叫做《似水年华》。这边是水上市集，风雨走廊。吃午餐，这里面吃午餐，对，下车。